我们大会分作上学期跟下学期的这个课程。那两个课程它是有一个连贯性的那因为声音这个部分来说的话，它可以牵涉的范围非常的广。那我们在流行音乐里面琢磨的上学期这些东西，是先说一些声音的一个现场的一个实音的录音的一个实作的一些基础的课程。那在学校这个学程，它其实算是一个比较新的课程。那因为声音在这个流行音乐里面来说的话，它其实会需要非常多的一些器材的辅助。那学校也已经慢慢的添购一些设备，已经那个趋近于可以完整的一个上课的一个环境。好，那是先非常感谢学校的一个大力的支持。而且那我在上课的部分也会去带入我自己本身这个一些器材的部分带到学校去给学生做展示。好，那上学期的部分会先是以这个录音实作的部分去先了解一下我们的声音的一些的变化包括我们所听到的一些流行音乐的乐器。好，那它会是以实体的乐器，因为现在的科技的发达，很多的音乐，流行音乐它其实是在电脑里面所制作就可以完成出成品。好，那也因为这样的关系，但是其实我们所有的声音的发生的概念想法，都是必须从那个实体的音乐、那个实体的乐器发生实音，然后去做一些录制，然后它才可以录到电脑里面，然后再去用电脑去做一些调整，然后去做一些修整，然后等于去做一些美化它，才可以变成一个素材。那我们一开始上学期的这个基础的话，我们会先琢磨在这个声音的如何录制，然后跟一些在录制到电脑里面这一段的这个里面的一些技术面的一个教学。那下学期才会去进入到在我们的整个已经录制到电脑里面的这一些素材，怎么去混音成为一首流行音乐。那当然上学期这些东西来说的话，它其实是一个很基本，但是也是非常重要的一些理论。那理论上面来说的话，我们会去做一些实作，包括电吉他的一些收音包括鼓组的一些收音然后乐器的怎么收音，然后得到一些比较正确比较一些良好的一个音响效果，然后才能进入到我们怎么去做后置。那这个部分的话，我们的学校的一些，呃，其实在这个课程里面，如果大家有一些对于声音的喜好或者是平常有在听流行音乐，其实，对这个课程会比较有一些想法概念。那现在的流行音乐其实分很多，就是其实是分区域。在亚洲上面就分韩国、日本那当然是我们台湾，它其实是亚洲流行音乐发展的最早的起源那所以，但是因为听到大家听的习惯不同，都会有不一样的一个音乐的类型的那个习惯。那当然在课程里面也会去带入到说，在不一样的音乐类型方面，或者是每个国家会有怎么样的一些这个录音的想法，大家都不同，包括人声上面的一些想法概念都不同，包括我们讲话的语气。中文、英文这些东西都是对于声音的一些一些不同的录制的方式，会有不同的成效。那所以说我们都会去探讨。那这个课程基本上它比较就是接近于
基础上面的去探讨，因为音乐这个录音的流行音乐这个东西牵涉的东西是非常的广泛。当然我们如果有在我们以往的学程里面，因为这个声音的技术到目前现在来说的话，已经进入到带入到 AI 的这个环节哦。那当然它只是一个萌芽，还没有说很非常的很非常的一个完整的表现。那在 AI 上面，他们会用什么去做一些声音的技术？那当然我们也有机会有去带入到这个比较新的东西。如果因为我们以往的课程也会请到我一些业界的朋友，包括有一些拿金曲奖的一些朋友，来给我们学生做一些比较贴近于业界在制作的一些概念想法，跟与大家分享。那基本上在这个学程里面，上下学期它是一个比较完整、一个连贯起来的一个东西，到了下学期才会有一个可以呈现出该怎么去做成一首流行音乐的曲子这样子。好，那我的分享就到这边。